人质把双手搭在胸前，因为他随时准备反击。此刻，变态把怀表吊在人质的脸上，趁着变态洗脑的时候，男人迅速抢过怀表按了下去。如此一来，警方这边立马收到了男人的定位，他们迅速出动，开始了营救活动。而这边不知情的变态还说自己改变了主意，我要让你上。他问男人是不是想要怀表，但他会让男人永远得不到怀表上的女人。很快，变态又开始跟男人玩游戏，他要求男人跟自己比赛组装喷子，谁先打中了油桶，就算谁赢。如果男人赢了，变态就放走一对情侣，男人不想比赛也不行。如果男人的生命遭不住，不要！看到变态举起了喷子，男人吓得赶紧将他们拦了下来，随即他只能跟对方比赛。然而男人的身体状况很差，变态组装好后，他没有打油桶，而是打中了人质。这下男人再生气也没有办法，只因他也是一个人质，而且组装的喷子里也没有子弹。